赵燕京是厦门大学教授，中国城市规划学会副理事长。他从国家资产负债表的角度看问题，指出当前地方政府和融资平台的高息而低信用债务已经成为了中国经济不可承受之重。他认为应当大幅扩大中央政府债务，用低息而高信用的中央政府债务去置换这些高风险的地方政府和融资平台债务，以达到偿债压力的降低和风险的转移。他同时指出，在无毛货币体系中，本币计价的国债扩张是经济发展之必须而不是恶，这是一个善的方向，能够有效支持中国经济的发展。应大幅扩大中央政府债务，用低息而高信用的中央政府债务去置换高息而低信用的地方政府和融资平台债务。债务是中国经济最大的短板，中国经济下滑不完全是因为疫情，也不会因为疫情消退自动反弹。2023年重启经济千头万绪纲举目张纲就是债务，但政策的目标不应是去债务，而是相反，要维持债务的价值，扩张债务的规模。所有经济都可以视作无数资产负债表的加总，经济衰退最直观的定义就是资产负债表收缩。资产负债表的基础关系就是资产端恒等于债务加上所有者权益，这意味着任何一端的收缩，另一端也必然随之收缩。宏观政策的第一要务就是判断资产负债表的衰退是资产端引起的还是债务端引起的。在很多人看来，债务的减少永远是好的，但资产负债表告诉我们，只要债务减少，在所有者权益不变的条件下，资产一定会出现过剩以匹配债务端的萎缩。特别重要的是，债务端和需求的弹性远大于资产端，一个小的债务变化会引起消费倍数的变化，在需求萎缩周期加强供给侧反而不是好事，因为这意味着过剩更加严重。中国的产业链实体经济在中国经济中远比以金融为核心的虚拟经济重要，但反过来也意味着实体经济不是中国的短板，中国经济真正的短板是债务端，这是由全球化里中国所扮演的角色所决定的。美国是全球的债务端，全球化可以简化为中美国资产负债表，中国主要的角色是资产端，美国主要的角色是债务端。中国负责生产形成资产是最大的供应链，美国负责消费创造债务是最大的市场，两者互为镜像，同涨同落。资产负债表恒等式意味着美国只要扩表，中国一定增资。全球化带来的大增长其实就是中美资产负债表的大扩张。2010年到2020年间，全球 GDP 大约增长18万亿美元，其中美国占6万亿，中国占8万亿，其余所有国家占剩余的4万亿。但镜像关系也意味着资产端才是美国的短板，没有对应的供应链，在强大的金融负债也是镜花水月。美国与中国脱钩的后果是债务过剩，通货膨胀，美国必须在中国之外重建产业链取代中国，中国则相反，脱钩的结果必定是产能过剩，通货紧缩，中国必须在美国之外找到新的资本来源和消费市场。顺便说一句，有人看到美国通胀就认为中国也应当预防通胀，这一判断是错误且极其有害的，会严重妨碍正确的宏观政策出台。再说一遍，中国经济绝对不会出现通胀。2023年中国经济最大的危险是通缩，中美谁能在这场世纪大博弈中胜出，就看谁能更快重建自己的资产负债表。目前来看，美国劳动不足决定了其很难在国内重建替代中国的资产端，但美国在中国之外构筑新的供应链进展非常快。与此同时，中国却因在房地产犯下的战略错误，导致自己原本较弱的债务端出现巨大敞口，国内市场的萎缩导致了对美国市场更大的依赖，这使得中国在这场世纪大战中处于不利地位。在美国举国上下坚决与中国脱钩的背景下，中国重返美国主导的全球化的可能已经不复存在，即使被恩准得以保留体系内，也只能和越南印度等发展中国家竞争美国的资本和市场。中国的巨大资产决定了中国要突破增长的天花板，就必须摆脱美国债务市场的依赖，构筑独立的资产负债表，为自身的产能提供内部需求，或是在以金砖上合为核心的区域全球化中成为债务和市场的提供者，扮演现在全球化中美国的角色，并形成以中国市场为终端的产业链。无论哪一种选择，中国都必须形成至少要与美国比肩的巨大的市场，而这需要中国债务必须在短期内实现超常规的扩张。债务是消费的总开关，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提出要把恢复和扩大消费摆在优先位置，这一判断已经成为朝野各方一致的共识，但内需扩张的钥匙在哪里却仍没有搞清楚。提出的政策大部分都在以前使用过，例如减税提薪、降息补贴、发钱、更新消费观念、健全社会保障制度、就业和再就业，
缩小贫富差距等之类办法大多是治标不治本。这些政策以前没能有效扩大内需，现在也不会有用。不解决桥货船的问题，过河就是一句空话。要想扩大内需，就必须找到制约需求最根本的瓶颈，这个瓶颈就是债务。道理很简单，消费总规模取决于流入市场的货币总量，货币多则市场大，货币少则市场小，债务规模是货币供给的总开关，而货币供给决定了本币计价消费市场规模的大小。有人质疑，如果负债就可以创造货币，那不就能随意创造货币？这就需要正确理解负债的含义。现代货币虽说是通过银行系统负债生成，但负债的产生却是有条件的，这个条件就是负债必须形成对应的资产，而资产的形成是非常困难的，只要有这个条件，货币就不能随意滥发。换句话说，发钞的过程就是创建资产负债表的过程，没有资产的负债才是滥发的钞票。市场上所有资产负债表的资产端可能千差万别，但债务端穿透后，最终的归宿大部分都是银行。银行负债的能力决定了经济规模的大小和涨缩，货币形成过程中资本比劳动获得更大份额，决定了债务端对应更大的市场。中美在全球化中的分工决定了资产端中国的消费市场一定会小于债务端美国的消费市场，只要美国将中国逐出美国市场，中国的供应链就会因为需求不足而崩溃。因此，中国的当务之急不是扩大供应链，不是应对芯片封锁，更不是与越南、印度争夺美国市场，而是内生足够的债务，创造足以替代美国的国内需求。只有快速扩张债务，才能维持中国的资产负债表屹立不倒。金融危机就是债务危机。春节各地消费市场的火爆，说明疫情对经济的影响虽然巨大，但只是一过性的，并不会伤筋动骨。中国经济真正迫在眉睫的危险是债务端的急剧萎缩。由于市场上突然没有了借款人，银行债务不仅不能增加，反而应不断还款和注销坏账，被动缩表。海量的货币以储蓄和准备金的形式堆积在商业银行，社融不断减少，结果是市场上流通的货币越来越少，萎缩的需求和过剩的产能，共同导致市场的恶性通缩。和依赖外部资本的发达国家不同，中国的资产负债表不是中央银行创造的，而是商业银行创造的。央行创造的基础货币远少于商业银行创造的广义货币，正是这一特殊的货币结构为中国的供应链提供了一个几乎与美国同样规模的消费市场，使得中国经济得以在很大程度上摆脱美元潮汐形成的周期。而商业银行生成货币所依赖的信用主要来自以房地产为核心的资本市场，大部分商业贷款的抵押品最终都可以追溯到房地产。正是因为规模堪比美国股市的房地产市场，为商业银行生成债务提供了高质量高租售比的抵押品，商业银行海量发债才成为可能。无论家庭部门、企业部门还是地方政府，资产负债的扩张主要都是建立在房地产信用基础上的。这就是为什么中国能在中美贸易战中稳如磐石，甚至利用疫情逆势扩张，却在房地产崩盘后一溃千里，整个市场同步萎缩。鉴于债务是消费规模的总开关，那么决定债务规模的房地产就是重启消费的关键。很少有人意识到资本市场，特别是房地产市场和消费市场的这种同步关系，但只要看一下房地产和耐用消费品，比如汽车周期的相继关系，就很容易理解为什么打压房地产就等于间接打压消费市场。我们可以做出一个大胆的判断，只要中国不能修复债务端，重建资产负债表，中国的消费就不可能恢复。未完待续，关注我，只说真相的暴露。